红叶莺很喜欢在林园沟谷、农田边的灌丛中营巢。巢用一片或多片大的植物叶片缝合成筒状，里面再筑成一个深杯状的巢。这种营巢方法很特殊，它先将树叶缝成叶囊，然后再在叶囊中筑巢。缝制叶囊的过程是先选择一张大叶片，如芭蕉或白兰花等植物的叶，用尖细的会当针将叶缘穿成小孔，再以植物纤维、蜘蛛丝、发丝等为线。将叶片的边缘缝制成带囊状的鸟巢，它们甚至会在叶缘打结固定，防止叶片脱线松散，堪称鸟中裁缝师。它多选择在植物较低的叶片上筑巢，雨水会从上方顺叶片流走，巢穴内部保持干燥。它还会在侧面留一个假洞口，防止蛇、蜥蜴等天敌入侵。鸟巢虽然隐蔽，但也常被杜鹃发现，并偷偷寄生产卵。雌鸟负责缝合叶片，编织巢体；雄鸟则收集材料并警戒，偶尔帮忙固定叶片。鸟巢缝合好后，雌鸟会反复踩踏巢体，测试稳定性，测试合格才继续铺装内部，不合格就拆掉重做。雏鸟破壳后，会用喙撕开巢底叶片，导致鸟巢逐渐下垂，父母会不断修补。